搜寻音乐之外，你会搜寻音效，譬如说爆炸声啊、笑声啊、拍手声啊。那音效呢？声音的效果，声音是 sound 是声音 sound and sound 效果呢？effect 叫做效果，声音的效果叫做音效 sound effect。看看你要搜寻什么呢？就去下中文字或英文字希望知道音效 sound effect。